哎，你说天津机场无人机事件为什么没有人相信那是无人机在作怪呢？原因其实很简单，但却很少有人提出来，那就是你们看到的绝大多数视频，压根儿不是拍摄于天津滨海国际机场，造谣蹭流量了占了绝大多数，还有一部分天津的网友误把晚上大爷们放的灯光风筝当成了造成机场大面积瘫痪的飞行物了。有外地小伙伴问了，谁大晚上放风筝呢？别的地方我不知道，在我们天津啊还真有，不然为什么要给风筝加灯呢？真正的画面，要么就是没有流传出来，要么就是淹没在 UFO 的视频海洋当中去了。这种画面肯定没有不明飞行物吸引人眼球。有人说了，什么无人机能够坚持飞9个小时啊？从始至终，我就没看到任何一个公告说那架无人机飞了9个小时。这个说法，我猜测大概来自于天津机场便捷飞的官方微博账号。这个账号有2个公告是这样写的：9月11日17时33分开始，天津机场起降受到影响。9月12日早上6点10分，CA293Y 航班顺利起飞，机场进出港恢复正常。可是这也并不是9个小时啊。另外，天津滨海国际机场啊，本来就很少有半夜起飞的航班，平时晚上最晚的航班也就是12点多，个别晚点的航班啊，可能是1、2点起飞，早上最早的航班也就是6点多开始起飞。所以啊，不能依照这个时间来判断事故处理结束的时间。相反，从网上流传着一张当时的情况整理图，虽然来源未知，但是有2点特别值得注意。第一，无人机可能并不是只出现一次，中间可能消失过一段时间，至于一共出现几次，那就不得而知了。第二，无人机消失后需要等待相当长的时间，确认没有危险了，才能够解除机场跑道的封锁。这2点一定程度上解释了为什么机场要封闭如此之久。无人机也许并不是只有一架，中途呢也许去换了电池，再加上本身无人机就是经过改装的，也许换了加大电池的，所以才导致无人机这么长的时间干扰机场。再加上无人机体积比较小，雷达很难发现，只能用目视的方法去寻找，一时看不见不等于没有危险。贸然起飞飞机啊，很可能正中对方下怀，给对方破坏和制造事故的机会。总的来说啊，机场封闭时间不等于无人机的飞行时间，机场和警方都在最大限度的保护大家的人身安全，所以才造成如此大面积的延误。可是9月12日，天津机场再次出现大面积延误，这个延误到目前为止我没有找到任何准确的说法和公告。可是，在12日啊，唐山海事局的公告中，我发现了蛛丝马迹。12日晚20点到13日早6点，在渤海海域有实弹射击的演练。天津滨海国际机场虽然不在这个演习区域内，可是飞机的起降航道离这个演习区也相当近，所以12日的大面积停飞啊，很可能并不是因为无人机，只是2件事好巧不巧连在一起了，被大家误认为第二天啊无人机又来了。总而言之，以上完全属于我的个人猜测，一切呢均以官方通告为准，期待官方能够早日出来辟谣啊，解释大家对这次事件的一些疑惑。好了，大家了解宇宙万物，记得点赞加关注。